美唐毅说，歌手2018华晨宇演唱原创歌曲《我管你》再次夺冠。歌手2018昨晚播出第七期，华晨宇演唱原创歌曲《我管你》再次夺冠。宋柯称赞华晨宇是中国新生代歌手的中流砥柱，被夸得太少。What we do here is go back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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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ack.